大家好，今天我们一起聊聊冰箱冷冻门外面有水珠正常吗？冰箱冷冻门外面有水珠是正常现象，这一现象背后的原理与空气中的湿度、温度差以及冰箱的工作机制紧密相关。首先，冰箱通过制冷循环降低内部温度，以保持食物新鲜。当冰箱内部温度远低于外部环境温度时，尤其是在高湿度环境中，冰箱外部尤其是门周围会因为温差而发生冷凝现象。这意味着温暖潮湿的空气接触到冰冷的冰箱表面时，空气中的水分会凝结成水珠，就像夏天冷饮杯外壁上的水珠一样。有几个因素可能加剧这种现象：一、环境湿度高，空气越潮湿，冷凝现象越明显；二、温差大，室内外温差越大，冷凝现象越容易发生；三、冰箱门密封不良，如果冰箱门的密封圈损坏或老化，外部温暖空气更容易进入冰箱周围，导致更多水珠形成。尽管这种情况一般不表示冰箱故障，但如果水珠过多，不仅可能导致地面滑腻，还可能促进细菌生长，因此可以采取以下措施：一、检查并维护门封，确保冰箱门密封良好，定期清洁并检查密封圈；二、调整室内湿度，使用除湿器减少室内湿度，特别是厨房等靠近冰箱的区域；三、适当调节冰箱温度，避免设置过低的温度，以减少内外温差。总之，冰箱冷冻门外部出现少量水珠，通常属于正常现象，但通过合理维护、调整环境条件，可以有效减轻这一现象。以上就是冰箱冷冻门外面有水珠正常吗的问题解答，希望能够给你带来帮助。感谢你的点赞与关注，我们下期精彩视频再见。